基本大部分你能碰到的地方都是塑料。如果你选配，它旁边也是可以选择窗户玻璃，那这个车开起来就跟小大高尔夫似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 Jerry， 今天咱们来开一台可能你平常很少见到或者甚至很少开到的一款车。这个车呢叫 Volkswagen Caddy， 这个是新西兰右舵版本。咱们先快看一下外观。那 Volkswagen Caddy 是一个什么样的车呢？它是一个非常多功能的一个平台，你知道吗？咱们今天开的叫 Cargo 呢就是一个货车，它后面纯粹是货车车厢。这个车呢也有一款叫 Volkswagen Caddy California， 后面可以做成一个很小的 camper van。另外这个车以前还有 Caddy Mobility， 他们后面可以放轮椅这些行驶的东西，所以这个车有非常多的可用的一个平台，然后你这样的空间可以造很多的有用的东西。甚至这个车以前也有一个 Caddy Family， 就是做一个7座还是8座的一个家用车，后面放2排座椅。咱们今天呢开的是 Caddy Cargo， 就是一个货车的样子。在新西兰呢，这款是高配 Maxi 版本，它的价钱是66000加 ORC。如果是最低配呢，大概也是59000左右，并不是一个非常便宜的车。但是这个车还是挺酷的。对于一个小型的商用企业，如果你需要后面的空间，但是又想车开起来稍微好那么一点点，然后又不是非常大方块的那种 van， 这个车还是挺适合的。咱们先看一下后边吧。这个车的车长是4.9米不到，所以车长还是 OK 的，不算特别长，但是也比普通的车要长。这款呢，因为是新西兰版本，所以它非常多的东西其实是选配的，像这些东西是标配的，下面有这些 liner， 当然旁边就是 metal， 你可以在上面再加装任何东西。这边也是没有窗户、没有玻璃的，如果你选配，它旁边也是可以选择窗户、玻璃。后边的那个网也是可以选择的，然后甚至下面也可以选 wooden floor， 然后各种各样的东西在后面都可以选择。两边的侧拉门呢，这款也是双侧拉门，如果是低配可能只有单侧拉门等等，它非常多的选配。上面有2个灯，然后后面的空间就长这样，可以装 tow bar，towing capacity 这个是 2.0T 柴油版本，所以是1500公斤。关闭的呢是从这块一拉就可以把它关掉。它后面很简单，就是 Caddy logo， 这边有大众的 logo。新款呢也是变了造型，老款的话灯是没有这么好看，或者说更老气一些。侧边这个是16寸的轮毂，但是它并不是合金轮，直接就是一个 cover 这样子。然后侧拉门呢都是手动的，拉开长这样，弹的有点厉害。那边也是可以侧拉门，反正上面就是一些公用的东西吧，商用的东西。它后边的门也可以换成那种 barn door， 就是双开门，但这个就直接 lift up， 所以它有很多东西都是选装的。在新西兰这个车最不占优的东西呢，就是它如果要选装任何东西，其实等待时间是挺久的，所以这个车不可能变成最受欢迎的那种车。它不像丰田的有些车到的货很多，或者样式很多，或者配件很多。还有这个车比较有意思的造型，它在前面后面的 bumper 其实就是 plastic cover， 这样可能对于一个商用车来说稍微会耐久性比较好一点，如果划蹭了不会太心疼。而这边当然都是喷漆的表面。另外呢，这个车如果你在路上看到，大部分应该都会是白色的，确实能选择的颜色比较少。如果是商用的车，大部分人也会用白色的，不过它有非常多颜色可以选配。选配都要加钱，同样也是需要非常长时间的等待。不过它可以给你提供非常有意思的颜色，蓝色、绿色什么都可以提供，这个还是挺有意思的。这个车应该在欧洲或者英国看见的比较多，在新西兰说实话，还是算一个小众车吧，它卖的量并不算特别大。好，剩下咱们就进去来看一下。所有的标配当然都是布的座椅，然后它有手动的调节。这个座椅呢，因为后面只有这个挡板的，所以座椅不能太靠后很多。所以如果身材有不同级别的人呢，大家可以考虑一下，先做一下试，在你预定之前。好，开启。同样，它是一个 2.0T 柴油的发动机，90千瓦的动力其实不算特别大，但是带得动这个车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方向盘基本跟新的高尔夫是类似的，然后中控屏幕这边屏幕基本跟8代的高尔夫是类似的。这块有个面板可以改变这个灯的调节，这边呢有 Central Locking 的调节，这边可以调节
旁边的镜子，然后这边可以调节窗户，这边可以把后边的门锁住。这块有一个不大不小的储物格，这边有很大的一个储物空间。材质呢就是塑料比较多了，这款车基本大部分你能碰到的地方都是塑料，几乎没有什么皮质包裹，除了方向盘，几乎是确实没有什么皮质包裹。中控这个屏幕也跟8代的高尔夫类似，点一下这个就可以进到 Climate 里面。然后在这块有一个 Assisted Driving， 但是同样它基本只有基础的一些配置。如果是自适应的定速巡航呢、盲点监测呢，还有一些比如说限速识别这些东西，全部都需要额外的加配。倒车影像也是加配的，所以这个车呢只有倒车雷达。中控这边呢有12伏的充电口，有2个 USB-C 的充电，这块有储物，非常多的储物空间。手刹在这里，然后也有电子的 Auto Hold。挡把呢也跟高尔夫类似，不过这个挡把就是纯塑料的，连任何皮都没有，非常简单的一个塑料。视野方面，因为后面它是有这个网状的形状的视野，所以其实后面几乎看不到什么东西，大部分都需要靠旁边。另外，因为它这个是没有选配玻璃的，你在那边也是看不到任何侧方位的视野，所以视野是会比较受限的。那接下来咱们就开起来说一下这个车吧。好，现在开启了。这个车呢 2.0T 柴油发动机4缸，它的动力是90千瓦，320牛米。另外呢，这个车是一个7速的 DSG 双离合变速箱。它这个车开起来呢，其实比它数据上显示的要好很多。驾驶方式呀、油门反应其实都还不错。柴油车的好处就是低扭，它的反应是很平顺的。这个 DSG 大部分时间，如果你不要踩得过狠，其实换挡呀什么的很轻松，你不会感觉到特别大的换挡的顿挫。提速也是很轻松的，当然是因为我后面没有任何东西。这个车的自身的重量是1.6吨到1.7吨之间，然后最多载重可以到2.34吨左右。然后这个车开起来呢，如果在这种山路或者说你后面完全没有载重的路段呢，其实噪音是比较大的，后面比较空旷，所以后面非常非常多的噪音。但如果后面是隔开的，其实前面的噪音是 OK 的。然后轴距拉得比较长，我不确定轴距的数据，但车长是4.85米左右，所以整体的噪音是挺大的。我这个货车的话可能都这样，你实在是没办法减掉它后面的噪音，如果后面载东西就会稍微好一点吧。这个车开起来的好处，相对于任何其他一款货车类型的车呢，它的好处就是它有操控，它操控非常简单，非常轻松，没有什么太多复杂的地方。然后其实最早开始呢，它的引擎是跟高尔夫类似的，我们记得上一个版本20年左右那一会儿的 Caddy 其实都是1.4T 的一个发动机，开起来还挺快的，在 City 市区附近非常非常迅速，非常简单开起来。新款现在呢是一个 2.0T 柴油的，我记得英国或者欧洲版本可能会有一些不同的清洁能源版本，比如 PHEV 啊这些东西，不确定是不是在Caddy Cargo 里面就有。反正这个车能造的东西挺多的，然后这个平台也是很好，这就是为什么后来福特是直接把这个车平台挪用过去，然后造了一个福特的车，直接是换壳的福特来做商用车。不过这个车在新西兰和澳洲应该都算比较少见的，它市场还是比较小吧。如果以这个价钱买这种车的话，可能确实对于很多人来说，他直接就买丰田的 Hiace 呀，甚至现代呀，甚至大众的 Transporter 它都够得到，这也是这个车的一个比较大的缺点吧。但是同时呢，它的样子可能又没有像其他那些车那么死板，还稍微有点灵动，同时开起来还挺有意思的。这个车的操控还是有的，不能说特别无聊，也不能说特别弱。大众的车的好处是，不管从最小的大众，比如说大众的 Polo， 到最大的大众什么 Craft 这种特别大的就是面包车，甚至大的货车，它的操控都可以让你觉得你在跟这个车在交流，这就是所有的大众的好处。
然后这个车整体的提速也都不错，其实很轻松。你在市区啊、高速的时候提速轻轻松松就可以达到你想要的速度，因为车反正没有载重的话还是比较轻的，所以很简单。然后到高速呢，你明显能感觉到现在的风声是比较大的。今天奥克兰其实没有多大的风，然后路噪其实也不少，然后后面的噪音也挺大的。另外你在车里面说话总感觉很空旷，你是能听到有一点点自己的回音的这种样子。反正如果你旁边要是坐人的话，你俩想聊天，音就是嗓门一定要稍微大一点，这个是跟其他车完全不一样的体验。但是它的避震什么的做的都很好，就给你感觉是你在开一个大众高尔夫的货车这样的感觉。虽然可能没有高尔夫那么高级，在很多地方，但是给你的感觉就是你一旦忘记后面的噪音，那这个车开起来就跟像大高尔夫似的。那大家觉得这个车怎么样呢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，跟我来交流一下。希望我的视频有帮助到你，希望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关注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